色、愛惜、森林裏的植物、裏的植物、森林裏的植物、植物。灰雷姆在此找不到垃圾，來變魔術了。灰雷姆再也找不到，再也找不到，找不到垃圾，垃圾來變魔術了。魔術變魔術 ，OK？ 明唔明白？OK，we have Chinese class right now， 都快啲先。同你讀一次呢篇嘢。灰雷姆的魔法，灰雷姆，灰雷姆，雷姆的魔法。從前有一片美麗的森林，有一片美麗的森林，有一片美麗的森林，森林那裡有許多花草樹木和小朋友。那裡有許多花草樹木和小動物，他們每天都過着快樂的生活。他們每天都過着快樂的生活。OK， 睇住呢度，睇住。有一天，森林來了一位灰雷姆。森林來了一位灰雷姆。森林來了一位灰雷姆。他把垃圾變成黑雲。他把垃圾變成黑雲。他把垃圾變成黑雲。森林馬上變得又冷又灰暗。森林馬上變得又冷又灰暗。又冷又灰暗。花草樹木都枯死了。花草樹木都灰死了。小動物們馬上去找灰雷姆幫忙。小動物們馬上去找灰雷姆幫忙。馬上去找。OK， 睇住個嘴，馬上去找。灰
冇幫忙，邊度都幫忙，灰女巫邊度幫忙，最後灰女巫幫忙，要他把客運變走，要他把客運變走，灰女巫大哭起來，灰女巫大哭起來，最後他的眼淚沖走了客運，他的眼淚沖走了客運，沖走了，沖走了，沖走了，沖走，沖走了客運，太陽爸爸出來了，太陽爸爸出來了，出來了，森林裏又再次變得溫暖，森林裏又再次變得溫暖，大家都很愛惜森林裏的植物，大家都很愛惜森林裏的植物，森林裏的植物，灰女巫再次找不到垃圾來變魔術了，灰女巫再也找不到垃圾來變魔術了，魔術變魔術 ，OK？ 你明白？OK， we have Chinese class right now， 都快啲先，同你讀一次呢篇嘢，灰女巫的魔法。I started drinking at a very young age. Just Dude. 千年女王巫婆，拜拜巫婆，巫婆飲